大家好，今天做一个那个开箱视频，也就是说我买了一个那个新的相机，叫这个GoPro 8，也不算是开箱视频嘛，因为这个呢我已经拆开来了嘛，今天早上我就已经把它拆开来试了一下，所以也不算是开箱视频了嘛，是吧？GoPro 8嘛，GoPro 8的话是属于那个美国品牌的嘛，运动相机嘛，因为我这个我也是第一次用这个相机啊，有一点那个有点不熟练。你看，GoPro 8嘛，就是那个这个相机的话，就是可以在水下用的，好像是水下多少米了，在水下也可以拍视频的。这个相机的话，它的好处的话，就这个一按的话，它就是能够拍摄了嘛。你看一下，你看这样子按一下，它就开始拍摄了，是吧？非常的好用。然后一按的话，它又关机了。还有就是它的是那个小巧嘛。以前的话，我也买过那个大疆的Osmo 那个口袋影打相机，但是 Osmo 的话，就是它的像素啊，就是说拍出来的效果啊，老是那个像素发白啊，就看上去很苍白啊。如果在市场上拍的话，就是有点像那个僵尸的感觉，你拍上去是它像素发白，而且是Osmo 的话，它的收音效果的话是绝对不行的，非常的差。因为我的前面有一部分视频的话，就是大疆的口袋运动相机拍摄的，所以我现在又换了这一部GoPro 8。我有这个微单相机，为什么还要买这个运动相机呢？因为现在就是考虑到，就是说要拍视频的这个设备啊，要进行轻量化、小型化。因为比如说去野外、去山上啊，如果背着微单的话，就是说显得非常的重，是吧？微单的话，你要拍视频的话，还要送一个稳定器，不送稳定器的拍出来的效果不好。这个的话，就是它不需要送稳定器的，就是说我就是这样子拿着就可以直接就可以拍摄了。这样拿就可以拍摄。我自己的我也是这样子拍摄的。然后我就是买了这个夹子，准备把它夹在这里的话，就是两个手就可以解放嘛。就是手可以干别的活嘛，就可以直接拍摄了嘛，是吧？非常的方便。所以它这个相机的话，它就是说应该是说，根据网上的评测的话，就是它的那稳定效果非常的好，这样子拿起来拍就效果就已经非常好了，不需要用稳定器的。像素方面怎么样的话，等一下我就是去市场上去拍一段看一下。拿这个相机的话，买掉了2000多嘛，2000差不多就2700了嘛，2600多，好像是2700了吧。还有送一个那个送了一个这个感觉的话，不知道好不好用。很方便。这个的话就是扔在水里面，它就会浮起来了，不会掉下去的。悬浮的手柄。因为买这个相机，我是考虑到就准备在城里面拍视频的话，就是说如果拿着微单的话，就是太大了嘛，是吧？微单拍视频太大了，人家非常引起别人的注意。如果我用这个小小的相机的话，
基本上人家就不会注意我在有在那个录像。我现在测试一下锅博吧的这个使用状况，可以直接连到这个手机上，你看，手机上可以查看一下这个，就是说挂在这个肩膀上的这个锅博吧，就是说泡的整不整啊？这个漏口边的话，你看一下一虎的那个城管。这个城管的面好像有点凶。你那个我见了人家一天，因为第一次使用这个相机挂在肩膀上进行录像，所以我时不时的也要拿着这个手机来看一下究竟那个录的整不整。来不来哦？这猪酒怎么卖？猪脚28嘛。啊？28。我给你看起。那猪肉呢？爬滚呢？怎么？爬滚的多少一斤啊？1号嘛，老兄。这多也是28。那也是29块对吧？这鸡肉怎么卖？13块钱一斤啊。杀好的鸡13块钱一斤。这白菜怎么卖？多少钱包？那么3块钱斤。3块钱一斤啊。你把有一斤多的，都拿3块钱啊。要不？我的现在那粉丝经理。这红萝卜多少钱一斤啊4块。 4块啊。这一种呢？一样的价钱。你看一下。这猪肉多少钱一斤啊？那个30啊。如果你油脂坨又瘦点。今天的话就测试一下这个锅博吧的 pose 效果。
以后的话，会有大量的视频用这个锅火八来拍摄了。